有时候我觉得自己很老，我自己穿衣服的时候，我自己系鞋带的时候，我觉得自己很老。有时候我觉得自己很小，我够不到按钮的时候，我听到雷声喊妈妈的时候，妈，我觉得自己很小。有时候我希望自己不用长得更多的时候，我盼着自己快点而长大。妈妈问你，有没有觉得自己什么时候你觉得自己长大了？什么时候觉得自己长大了？つがいときがないの？ああいうときは自己長大了。觉得吗？觉得。好好说一次。我自己买东西的时候。自己去买东西的时候，怎么了？觉得自己很大。自己长大。那么你觉得自己什么时候还是小？妈妈生气的时候，觉得自己还小，为什么？